乔治不哭，来，我给你下一个蛋。哎，太好了，谢谢你，鸡妈妈。乔治，你在哪里弄的鸡蛋呀？我也想吃。佩奇，不要着急，我也来给你下个鸡蛋。再给佩奇下一个蛋。哦，太好了，谢谢你，鸡妈妈。我已经3天没有吃东西了，我的肚子好饿呀。鸡妈妈，你能不能给我下一个蛋呢？你可是小僵尸，你是坏孩子，我不要给你下蛋。我不是坏孩子，我的爸爸抓了小朋友，我都会把他们偷偷的给放掉，我是好孩子。哦，原来你是一个好僵尸，我也给你下个蛋。来，给你一个。太好了，谢谢鸡妈妈。